第一什么来着？第一哦，说情话。哦，你得说说你怎么爱我女儿啊！你要说不好，今天这门就甭想开。不开！哈哈，此生契阔，与子成说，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这听不懂，什么意思呀？姐夫，咱搬家这学识不太高，你能说点听得懂的吗？对啊，就是。画画，我看过很多书，但都没有你好看。哎呦喂！自从我遇到你的那一天起，我走过的每一步，都是为了走进你心里。荣某，说呀，我说呀，画画，我爱你。哎呀，伯爷，你这说的未免也太直白些了吧？画画来了，画画莫要误会，若不是师叔如此逼迫，我也不会说如此直白粗浅的话。不粗浅，我喜欢听。以后啊，每天都要说。这每天都要说。以后每天都要说。我说，哎，这第二关是什么来着？第二关是背手腕。公子加油，软绵绵加油，软绵绵加油，公子。平日里我待你可不薄啊！加油，别再加油了，快想办法呀！想办法，想办法。我喜欢你。杜九，你怎么回事啊你？怎么输了？就是啊，这么多年搬家的饭你是白吃了。干得不错啊，软绵绵，不愧是我家伯爷，果真聪慧。师叔，这回可以开门了吧？想进我们家门，你得交进门费。对，进门费，进门费。这，哪怕是一文钱1文钱都可以，这行了吧？这身上怎么会带1文钱啊？何人身上有1文钱？能否借给在下？姐夫，我这有。哎，你。公子，王子，把门打开。哎，出去，哎，到外面干。师叔，1文钱有了，这回门总算能开了吧？还不行，1个铜板不够，涨价了，得2个了。啊？对，2个。公主，你怎么出尔反尔啊？世子，你可还有1文钱啊？日后必有重险。我没了。爹，你们现在已经被包围了，时辰已至，赶紧将我姐交出来！哼，你们人多，还以为我怕了你们。我告诉你，今天铜板不搁进来，别想娶我闺女。就是。师叔，你若再执迷不悟的话，那就别怪荣某不客气了。这门我们可要强拆了啊！什么？拆门？呀哈！还敢恐吓我？来，把门给我堵上！快点！老土匪！我早就想拆他家门了！拆门去！拆他们家门！来了！你没事吧？哎呀，你没事吧？原来梦中的郎君就是你。画画，伯爷，难为你了。画画好美。